是将来如果一般的状况是这样，就是说左，当然你可以把它拆成哈，拆成两边来看，这个是来源。那基本上如果符合一般资料库的结构的话，那通常会是栏位名称在上面，好，那底下就是它的资料，它一定会有一个栏是它的什么，它的 key 啊哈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按照它的 key 来查。那所以这一题最简单的方法，其实插入函数哦，我们可以用检视与参照里面的 VLOOK 函数，用这个来查这。但是 VLOOK 函数的话啊，理论上应该是工作里面最常用到的一个函数了啊，或者是排前面的。那另外的话，还有说你要对这很熟，因为我发现大部分人也会用，但只是说用的不熟，而且它的麻烦地方会有四个问题，你要能够知道，而且哦，就是说你要能够理解他问的问题，你将来就不会找错东西了。所以第一个的话，他问你说 lookup value，意思就是说你要查什么样的值嘛？那 lookup 查什么？那基本上通常会查的是编号，而且 lookup value 一定是在对应的资料来源里面的第一栏位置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查的资料不在第一栏的话，也没办法查，所以通常是编号。哎，lookup value 意思说你给我你要查的那个编号在哪里？OK，那我要查什么？我要查的是005。OK，所以第一个把005告诉他。第二个的话，table 就资料表。一般的话呢，array 的话就范围，意思是说你要查的那个资料范围啊，就是资料表范围在哪？就是这个，不包含栏位名称哦，因为栏位名称不是我们要查。这个范围里面哈的所有范围，好，那通常的话哈，第一栏一定是编号。那第三个问题是说，col 是 column index number，意思说，那你要查，我查第一栏005找到了，那请问一下，你要这个范围里面的第几栏的资料？OK，那这个是第一栏，这是第二栏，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。所以基本上我要的是姓名嘛，啊，姓名就是第二栏，总销量第三栏，第四、第五，哎，所以将来你基本上会改，大概就改这一个啦。OK，啊，所以向下填满哦，最好是可以二三四五自动把这个栏里面的参数改变的话，哎，那向下拉就 OK 了。可是哈，我不知道怎么做，所以这边输入二好了。那 range lookup 哈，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就是说呢，我们要那个哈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要指的是哪 range lookup 哈，指的是哪一个？就是零的话呢，是要完全一模一样的资料，也就是说你要005，那一定一模一样。如果找不到，它就出现 not available 错误。如果呢，你用一的话是找接近的，也就是如果你找009，没有009哈，它会给你008。OK，找接近，所以这里这一题我们先用零哈，完全一样，按确定。好，刘红军。但问题来，如果要向下填满一次，当然 OK 啦。可是如果底下很多栏，那你势必必须怎么样？把这个公式复制，然后怎么样？贴上，然后改什么？改这边我刚刚讲的哈，color index，其他不用改，就改这个。改三的话呢，那它就抓总销量，四名次业务群。可是问题哈，哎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最好的方案是不要向下，哎，不要贴，向下拉一次就搞定的话，该怎么做？那当然我需要把这个数字，如果我可以哈，向下拉，每向下一列就加一的话，哎，这样的话有什么方法呢？那当然这边的话，你可以联想到什么？其实哈，如果说我可以用列，参加函数里面有一个叫 row。这个 row 的话呢，指的就是列啊。列概念其实是，如果我向下一列的话，我就加一嘛，所以按确定好了。哎，四五六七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要二三四五的，我就可以嘛，减掉多少？减掉二嘛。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它这个所谓的是 row 啊，这个函数哦，基本上是它是抓什么？目前你所在的是哪一列？所以如果你向右拉的话，它还是第四列。再向右还是第四列，向下还是第一样嘛？好，OK，反正它指的就抓到哪一列的意思。那如果说我要二三四五的话，那我就只要减掉二就可以了，打个勾，向下填满，哎，不就有了？
但问题来了，我要怎么样放在这里？所以把这边怎么样？把这边改成什么 row？ 哎 ，row 小括弧，减掉2就可以了。那因为等一下要向下填满，所以这个范围 F4 啊锁列就可以。那这个的话呢，一样锁列就可以了。OK 哈，那我按确定之后的话，向下填满，并且把它置中好了。OK， 那以后的话我就004 Enter， 哎有没有刘红啊、张红才002 Enter， 哎张贤雅19哎第八名一般哎对有没有？所以呢以后如果你要什么输入编号，自动带出其他资料的话。用这一招就好了 ，OK 哈，所以这个应该可以理解吧哈，所以第一个用 VLOW 函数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利用 RAW 函数向下填满 ，OK， 请各位试一下哈，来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哈，这个是查资料，然后呢配合那个 RAW 函数哈。